今天黄金跌了10%哦，白银也跌了接近于30%了，赶紧上来安慰一下大家，跟大家聊一聊，如果说你现在手上还是有黄金该怎么办啊？那先说一下我的结论，就是到了这个位置啊，就先不着急卖。先放个免责声明，视频内容是我个人研究的分享，不构成投资建议。为什么说不着急卖呢？就我们看一下它为什么跌的原因，看看到底是短期的还是长期的。那最主要的原因呢，我认为就是他们交易所上调了就是贵金属的保证金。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些炒作黄金的玩家们需要为你们的杠杆加更多的保证金了。因为这段时间黄金涨了太猛了，它从4300这个调整出来了之后呢，就一口气涨到了5500。黄金涨成这样，白银就更加疯了，大概涨了50%吧。还有其他的一些有色金属啊、稀土，还有铜、天然气啊，跟核聚变有关的铀矿等等，都是全面的上涨。那这些贵金属它们的股价波动是越来越大，风险也很高嘛，这就使得交易所也不得不提高他们的杠杆的保证金了，说你们这些用杠杆炒黄金的现在必须要多交钱了，不然就给你强制平仓。这也不是说交易所故意要砸盘啊，不让大家愉快的赚钱，因为当这些贵金属呢在高位剧烈波动的时候，交易所有责任要防范这个危险，所以说会强制性要求你加钱。但是那些已经满仓杠杆的人手里哪里有闲钱啊？那加不了钱就只能被迫卖出和平仓。我们如果看分钟线的话会更加清楚一点，可以看到它到了一个价格点了之后呢，就被迫要被卖出了，价格下降一点，触发另一批人的止损，然后也继续被迫再卖。然后这种价格的连续下跌肯定会触发算法交易，然后机器人又开始疯狂抛售，然后就形成了这种踩踏型的下跌。像是这种一路跌下来中间没有怎么停的，就是那种典型的去杠杆的连锁反应。第二个因素呢，是美联储这边的候选人提名了一个比较出乎意外的人，就是 Kevin Walsh。现在在 Polymarket 上他的可能性已经到达了98%了，是非常有可能啊。为什么看到他可能上台市场要跌呢？是因为他是一个偏鹰派的，本来大家市场预期都是新上任的美联储主席偏鸽派嘛，跟特朗普是一条心的，对吧？然后市场降息宽松，然后股市涨等等的。其实大家看现在的房产股也好，和这些的建筑股也好，这些降息预期的这些股前段时间涨得都不错。但是如果说上来一个鹰派的，即便他说我还是会保持利率的一个下降，但是呢他可以通过其他的手段，他之前也提到过他会紧缩货币政策，这样市场上流通性少的时候，就其实说简单点，就市场上钱会变少，钱会变少了之后呢，那股市就玩不起来了。这就是为什么今天虽然说这个原因它其实不是导致黄金下跌的主要原因，其实它更多的是影响美股。今天美股也是跌的，特别是一些业绩还没有出现还没有盈利的这些公司的话，就讲故事的公司嘛，他们跌得更厉害。所以说这两天美联储的新任主席就会出结果了，如果真的是这位哥们上台的话，那对美股的话其实是不小的压力，对黄金的话其实只是短期的一些压力而已。第三个原因呢，就是涨多了要歇一歇了。我们从周线上面来看，黄金从4300一直到最高点的5500这边，它一口气上去涨了近30%，几乎没有像样的调整过。这样的走势呢，用我们的话说呢，就是太陡了。这种时候就不是说会不会回调的问题了，而是说用什么借口要回调。其实我在前一天也提到过，黄金可能要整理了，因为这种放量的然后 reverse 的这种图形其实蛮难看的。但是也是没想到它今天能跌那么多。但是其实这种10%的回调呢，也不算特别的危险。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它毕竟是涨了那么多了。那如果说它不进行回调的话呢，散户会跟风的非常厉害，杠杆这个率也会越来越高，然后这个市场就会变得越来越脆弱。那一有风吹草动呢，就可能就直接就崩盘了。那到那个时候呢，就不是跌个10%或15%了，可能直接50%起步啊，而且一跌跌好几年，就像1929年的那种大萧条，或者是2000年互联网泡沫那样，急速的拉升，然后急速的下跌。所以现在这个位置呢，就是洗盘是必须的，就把那些高杠杆的都给洗掉，然后给下一轮的上涨呢腾出空间来。这么理下来呢，这今天的这个下跌呢，更多的是短期的因素。那你说这个一天跌个10%，会不会就直接崩盘了，进入熊市啊什么的？其实你只要看它中长期的逻辑还在不在，只要逻辑在呢，你就不用太担心。
那我们就扳个手指头数一下，第一个就是央行是不是在持续的购买黄金。那我们从世界黄金协会的数据上面来看呢，这个购买的量还是大于卖出的量的。第二个呢，就是地缘政治的风险。那2026年开年到现在，其实各个地方都不太太平，这个避险需求呢，其实是一直在的。那乱世黄金这个逻辑还是存在的。第三个呢，就是债务问题的一个长期化，就不光说美国这片债务其实已经是个老大难的问题啊，其实是越来越大，对不对？那像是欧洲啊、日本，每个其实都是债务累积越来越高。那黄金作为硬通货呢，就是在这种各个国家债务都高筑的时候呢，它的价值其实会越来越凸显。最后一个逻辑当中的原因呢，其实是债务问题引发的一个货币超发的预期，因为央行为了要刺激经济嘛，同时要应对债务的问题，长期来看呢，它还是倾向于会放水或者说是超发货币啊。但是呢，你超发货币的话，你又担心国家信用会不会崩塌，那这个时候呢，黄金就是比较好的一个背书。你黄金储备多了之后，你才有超发货币的底气。这个其实就是一环扣一环的。那只要这些因素都还存在呢，这黄金就不会说轻易的进入熊市。那我们接下来再从技术面来看一下它接下来会怎么走啊？那目前呢，它其实收的还可以在20日均线以上，那也差不多呢是在费波那契 61.8% 的位置，就是4800点附近。其实今天盘中的时候它是跌破了4800点了，这个均线跟费波那契均线嘛。然后这个时候我就在想说，哎呀，如果收盘的时候能收上去就好看很多了。它确实是收上去了，就说明这个位置的它的支撑力还不错。到了这个位置的话，它其实是有买盘的。我们从 ETF 上面其实可以看到量的，可以看到这个黄金的 ETF 它在超卖了之后呢，它其实在底部的时候是有个持续的量进行买入的。那我们再回到黄金指数的日线图上啊，那现在这样子的位置呢，接下来可能怎么走呢？我个人预计啊，它就之后下周呢，它可能会有一个反弹。但反弹了之后呢，很有可能它会再探一下底部，然后进行了一个区域的震荡它就是在那个4800到5000这个位置，然后进行一个反复的震荡消化在前一段时间的涨幅。那我们之后就看一下，你现在手上还有黄金这些仓位的话该怎么办。第一种情况呢，其实是比较舒服的，就是像我之前每次讲黄金的时候都说的，就是你放个闲钱5%、10%没有加杠杆的情况下呢，这个时候你是可以继续持有的。然后甚至于说它如果说震荡到底部区域到支撑位4800这样子的时候呢，或者说它有一个二次探底的时候，你可以小仓位加一点。如果说你没有加满你黄金的仓位的话，你就把黄金作为你一个长期的一个持仓，然后拿个5年、10年这样子，长期来看的话，它还是会有不错的盈利。但是如果说你黄金的仓位超过了20%了，或者说你用到的是近期要用的钱的话，这个就有点难受了。这个时候，那这样子的话呢，你就可以等它反弹了之后呢，你再分批的减仓你不用说现在就这个位置你直接就是割肉割掉了，它还是会有反弹、震荡消化等等的，然后你分批的减到你觉得合理的位置，然后把近期要用的钱拿出来等等都可以。第三种情况呢就比较危险了，就是你加了比较高的杠杆的情况下，那像今天这样跌幅的话，就很有可能有非常大的损失，甚至可能是爆仓这种情况下就别管那么多了，赶紧把杠杆给平掉。黄金它虽然说是长期是看涨的，但是它近一段时间当中它的涨幅已经是非常的惊人了。对黄金来说，那价格涨得越是快，越是超过它估值区间的话，它的波动会越来越大，这种时候就不太适合再去高杠杆的操作了。那如果说你还没有入场的话，就想说那能不能趁着这个机会布局一些黄金呢？其实也是可以的。那你控制好仓位，就像我们之前说的，用闲钱，然后5%到10%的仓位你可以等震荡稳定点了之后呢，再分批的入场，在我们刚刚说的位置4800、5000这样子分批的建仓。好，不管怎么样吧，今天这个下跌呢，看上去是蛮吓人的。但是呢，如果就是你不是太高杠杆的话呢，其实还是不要在这个位置去割肉，这个非常不划算但是仓位过重的话，你也可以等反弹的时候，适当的去掉一些仓位。哪这能让你非常安心的仓位呢，才能让你长长久久的去赚市场上的钱。那今天就先这样子了，有问题我们评论区讨论好吗？好，就这样，拜拜。